现在再看顶上战争的老年卡普到底能不能杀死赤犬，这个问题还不错。毕竟顶上战争的是老年卡普，而顶上的赤犬杀疯了，完全是打经济赛的态度，唯一一个认真的且付出全力的海军大将。这样的海军大将威胁度是非常之可怕的。赤犬在顶上大战的表现重创白胡子，一个人单挑除了白胡子之外的整个白胡子海贼团，相当可怕。那么老年的卡普能不能打败这样的赤犬，甚至杀死这样的赤犬？我的答案还是肯定的。根据就是在蜂巢岛大战前多个回合之中，卡普对于约等于赤犬战力的轻质的压制，是直接能把对方拔掉网线，让对方半天才能回来的那种压制。但凡卡普在对轻质用完海底落下，轻质半天起不来的时候，继续到下面给上轻质致命一击，结果会是怎样的？而这个题目的关键就是卡普能不能杀死赤犬。如果目标是杀死对方，而不是打倒对方，那对于赤犬就非常不利了。大部分的情况之下，对手总是要打败赤犬或者打倒赤犬，但赤犬的目的只有一个，一出手就是狠招，杀死对方。白胡子那半张脸就是这么被抓的。如果卡普可能是跟白胡子同样的心态，只是揍赤犬的，那赤犬可能冷不丁一个明狗打到卡普身上，那可就非常难受了。这样一下就变成对卡普不利了。但如果卡普的目的是杀死赤犬，一上来就上死手，那赤犬打不过卡普。卡普拥有巅峰的霸气，基本在赤犬之上，人家是洛克斯时代的顶级强者，下跑3个4皇，和罗杰一起联手拉下洛克斯。洛克斯是可以单挑杀死一个大将，而且还有大量残血的存在，所以不管是战斗经验还是绝对的数值，卡普都不虚赤犬，甚至在赤犬之上。加上要杀死赤犬的这个前提，也就是下狠心下死手的这个前提，我认为卡普只要是怒到极点，哪怕是顶上战争老年的卡普，也可以杀死赤犬。